你刷抖音的每一帧画面都在上演跨越真空的电磁探戈，没这波操作，你现在连 WiFi 都搜不到。当咱们听到波这个词，脑海里瞬间就会蹦出些熟悉画面，风、涟漪等等，这些都是机械波，它们能存在，完全得依靠某种介质来传播。就像水波是水在动，声波是空气在压缩与膨胀，能量就这么从一个分子传给另一个分子。咱们熟悉的这个世界，所有力学都建立在一个基本原则上，没了介质，波啥都不是。可大自然就爱打破咱们的预期，一说到光、无线电波、微波，甚至遥远类星体的辐射，所有常规都被打破了。为啥呢？因为这些波哪怕在没空气、没尘埃、没原子的绝对虚空中，也能继续它们的形成。你瞧，星星发出的光照样能穿越数百万公里，最后进到咱们眼睛里，这咋可能呢？按说没介质，波压根就不该诞生，早该消失才对呀。答案就是电磁波跟机械波完全是两码事，它可不是物质在振动，而是电磁场自身在振动。这些场既不需要像弦那样的物质来支撑，也不需要像声音传播那样得靠空气，它们能独立于物质存在。本质上，大自然创造出了一种特殊的波，还为它自己造了介质。所以在这儿，介质的概念跟平常就不一样了。在真空中，哪怕一个粒子都没有，电磁场依旧活跃波动，传递着能量和信息，它不依赖物质，是一种独立存在的真实形式。19世纪那会儿，人类都快跨进最伟大发现的门槛了，可还是死死抓着旧的思维习惯不放。那时候大家都觉得光肯定得在某种介质里波动，为啥呢？因为当时人们知道的所有波，像声波、水波、地震波，都得靠介质才能存在。要是光的波动没有介质，那简直荒谬透顶，跟当时的物理学观点严重相悖。于是宏伟的以太假说就诞生了。以太这东西看不见摸不着，却到处都是，就像一片海洋，填满了行星、恒星和原子之间的所有空间。人们觉得以太既是完美的介质，又是所有电磁波的载体，它不会阻碍物体运动，没质量，也不产生阻力，还能让光传播。那个时代，好多科学家都坚信以太不仅存在，而且就跟空气、土地、水一样真实。就连像詹姆斯·克拉克、麦克斯韦这么厉害的人物，电磁场基本方程的作者，都没能完全抛开这个想法。但科学跟大自然一样，容不得自欺欺人。1887年，美国物理学家阿尔伯特·迈克尔逊和爱德华·莫雷决定验证以太到底存不存在。他们满心期待，当地球穿过假想的以太海洋时，能观察到光速有那么一丁点变化。他们做的实验，在当时那可是极其精确的光束折射干涉测量，各方面都控制得好好的，可结果却让所有人都震惊了，根本没发现以太的半点影子。这结果对科学界来说，就像一颗重磅炸弹。物理学家们都蒙圈了，光确实存在，可没介质，它到底是咋传播的呢？旧的世界图景在眼前一点点崩塌。慢慢的，大家开始意识到，可能压根就不需要以太。曾经觉得不可能的事儿，居然成了事实。哪怕是绝对空虚的空间，也能传播电磁波。这看着简直像神秘主义，但实验结果摆在那儿，没别的选择。就这样，一场思维的革命拉开了帷幕。后来20世纪初，阿尔伯特·爱因斯坦带着他的相对论闪亮登场，给关于以太的争论画上了句号。要是光速对所有观察者来说都是恒定不变的，那就没必要有外部介质，光不需要任何支撑，它自己就能行。爱因斯坦就好比减掉了多余的部分，以太不过是个美丽却多余的幻想。空间并不是被气体、液体或者啥看不见的光的载体填满，空间本身变成了电磁场活动的舞台。咱们没揭开神秘的以太海洋，反倒发现了真正的真空，冷清、寂静，却又充满生机的深渊。真空可不是真的啥都没有，它蕴含着场，还有能量的波动，
粒子也能从中诞生。要是你试着深入研究电磁波内部，那就能看到自然界最迷人的景象之一。想象有一种隐形的织物，是由电场和磁场这两种交织在一起的实体编织而成，它们就像两个配合完美的舞者，缺了对方都不行，彼此创造并维持着对方的运动。电场一开始变化，马上就会产生磁场，磁场一变化，又会产生电场，这种相互作用就产生了一个能自我维持的无限震荡过程，这就是电磁波。它不需要物质介质，因为它的能量不是通过物质传递，而是通过在空间里相互作用、扩散的场来传递。你可以把这个过程想象成两个交织的波在虚空中穿梭，一个推着另一个，电场提升磁场，磁场又提升电场，如此循环往复，一步一步，一米一米，一光年一光年。在这令人惊叹的和谐画面里，大自然似乎找到了办法，让空间本身成为能量运动的舞台。要是肉眼能看见电磁波，咱们就能看到在两个相互垂直的方向上脉动的力线，一个波是电的，另一个是磁的，它们一起移动的方向是第三个垂直于它们的方向。这种空间的三重性让波就像一个能同时在三个维度呼吸的生物。但最神奇的是，波自己就能移动，没有分子需要推动，没有相互作用的链条，也没有反弹的背景，能量就在电场和磁场之间流动。可以说，在这个过程中，连虚空都变成了舞台，空间变得非物质化，真空成了一个活跃的场所，能够承载光。这幅画面彻底改变了人们对自然界的理解。在麦克斯韦之前，根本没人能想象能量能在没有物质参与的情况下传播。但他那天才的电和磁统一理论表明，这两种场可不是独立的力量，而是同一现象的不同表现。光、无线电波、微波、红外线、X 射线，这些都是单一电磁交响乐里不同的频率在宇宙中回荡，根本不需要任何乐器。虽说咱们没法用手抓住这些场，但咱们就生活在他们的海洋里。无线电信号、屏幕发出的光、灯泡的热量，这些都是穿过咱们身边的波，每秒它们都围绕着咱们，连接着城市，传递着知识、治愈、照亮，温暖着咱们。而这一切都不需要任何介质的粒子。想真正明白电磁波在没介质的情况下传播的神奇特性，抬头看看夜空就行。每一束光，每一颗小星星，每一次闪烁都是信号，它们穿越了难以想象的虚空，跨越了数百万甚至数十亿公里，途中没有任何尘埃、气体、分子的踪迹，完全是绝对的真空。可光还是照走不误，它不会因为没空气就减速、变暗或者乱了节奏，它就像个不用腿就能奔跑的跑者，继续向前。就拿太阳来说，它的光线到达地球差不多的8分钟。在太阳和咱们之间，既没空气也没物质，只有被极其稀疏的粒子、星际尘埃填充的空间。即便如此，太阳辐射还是毫无阻碍地穿过这片虚空，给行星表面加热，赋予所有生命活力。要是光像声音一样得靠空气这种介质，地球就会一直又冷又暗。现在再想象一下那些距离咱们数十亿光年的星星，它们的光穿过宇宙真空，那儿的物质密度比每立方米一个粒子还小。跟这比起来，就算是地球上最好的实验室设备制造出来的真空，都比星际空间密集100万倍。可即便这样，来自遥远星系的光子还是穿越了这片虚空，给咱们传递着生命诞生和星星死亡的信息。正是这种特性，让电磁波成了宇宙间信息传递的通用使者。咱们发给宇宙飞船的无线电信号，走的也是跟星光一样的路。当旅行者1号的天线往回发送信号时，它穿越了超过200亿公里的虚空，经过整整22小时才到地球。在这片寒冷的真空中，没有能震动的空气，没有传递能量的介质，可信号还是在传播。电磁波就是这么工作的，它们自给自足，因为能量在电场和磁场之间循环，而不是通过宇宙物质传递。宇宙看着死气沉沉，其实充满了这种运动。
虽然没有声音，因为声音得靠介质，但宇宙却被色彩、红外线、伽马射线、电磁波的爆发穿透，这是宇宙的语言。要是咱们不用耳朵听，而是用心去感受，说不定就能捕捉到这种光的低语，它就像巨人的呼吸一样，穿透宇宙。难以置信的是，真空可不是运动的敌人，恰恰相反，它是运动的盟友。在没有阻力、没有摩擦、没有损失的地方，波能以最纯净的形式存在，它不需要中介，它自己就是道路。引力波又是另一回事了，它不像声音在空气中传播，它本身就是在震动、拉伸和压缩的空间。这可不是通过介质传递能量，而是宇宙结构因为强大事件在颤抖。这个概念源自爱因斯坦的方程式，他把引力描述成时空的弯曲，而不是一种力。想象一下，原本无声的宇宙很平滑，突然在宇宙深处，两个黑洞撞到一起，它们把空间扭曲到了极致，从灾难发生的地方向四面八方扩散出波纹，就好像在一个巨大的四维湖里扔了块石头。这些波不需要介质，因为它们的介质、空间和时间本身就是这样。长久以来，引力波都只是理论上很美好，科学家们当然怀疑能不能真的捕捉到拉伸距离比原子和直径还小的波动。但在2015年，LIGO 探测器第一次记录到了这种极其微弱的宇宙震动，来自遥远星系中黑洞合并的信号。从那以后，物理学家学会了聆听宇宙的声音。每一波引力波不光是能量，还记录着恒星碰撞、诞生和死亡的历史。这儿就出现个关键问题，要是引力波是空间本身在震动，那到底是啥让空间震动的呢？难道存在一种更基本的介质，连咱们的方程式都发现不了？有些理论，比如量子引力和量子泡沫假说，就假设时空本身是由极其微小的单元组成，像是一种能量晶体，可能会震动。要是这是真的，那引力波就不只是海洋表面的涟漪，而是更深层次存在的回声，说不定是所有存在的基础。乍一看，20世纪的物理学好像在关于以太存不存在的争论上画上了句号。1887年的迈克尔孙莫雷实验，还有后来的相对论，最终让科学界相信电磁波不需要物质载体，光线甚至能穿过绝对的虚空，穿过看起来啥都没有的宇宙。可这儿有个悖论，科学家越深入研究这片虚空，就越发现它根本不像表面看起来那么空。现代量子物理学几乎把咱们对真空的老观念全颠覆了。现在真空不再被看成空荡荡的空间，而是被当成充满虚拟粒子核场的沸腾海洋。这些粒子核场不停地生成又消失，电子、光子、夸克，这些都是覆盖整个宇宙的基本量子场的体现。所以哪怕行星之间连一个原子都没有，那依旧充满了难以想象的量子活力。空间里全是能量，到处都是存在本身的波动和噪声。物理学家把这种现象叫做真空涨落，它能产生像卡西米尔效应这样惊人的现象。当两块金属板在虚空中因为虚拟粒子密度不一样而开始相互吸引时，看似啥都没有的地方却展现出了实实在在的力。那些几百年来被认为是虚无的东西，突然成了能测量出效应的源头。有些物理学家更进一步，他们说，没错，传统意义上的以太是没了，但某种类似新介质的东西，更基本的东西确实存在。这不是物质，不是气体，也不是液体，更像是一个能量场，一个孕育所有粒子和力量的通用矩阵。有些理论家叫它量子泡沫，其他人叫它真空、机制、全息背景，甚至零点场。在这个深层结构里，空间不是空的，它像个有生命的有机体一样在脉动。要是那些相信以太的古代学者看到今天量子电动力学的方程，说不定会会心一笑，因为他们关于传递光的介质的梦想并没有破灭，只是换了个模样。以太变得非物质了，变成能量了，不是密集的，而是能绝对渗透一切，包括空间和时间。也许在这个新的理解里，就藏着经典物理学和即将到来的量子引力理论之间的桥梁。好了，
咱们来总结总结为啥波不需要介质。首先，电磁波传播不需要介质，它本身就是光波，这可不是粒子在运动，而是电场和磁场玩的一场自给自足的游戏。电场变化生出磁场，磁场反过来又产生电场，它们就像两个舞者，在无尽的节奏中相互配合，不用任何支撑就能穿越空间。这就是麦克斯韦方程的厉害之处，表明光自己就能行。其次，真空的本质跟看起来的不一样，它可不是死的虚无，而是一个活跃的量子场，所有的力和电磁波都通过它传播。电磁波不需要别的东西支持，它直接跟这个场相互作用，靠自身的结构就行。从这个角度看，空间不再是介质，而是存在的条件。第三，光具有普遍性，电磁波以恒定的速度，光速，在任何参考系和任何方向上移动。要是存在像以太这样的介质，那相对于它的运动肯定会改变波的传播速度。但从经典实验到最新的激光干涉仪实验，结果都一致，光啥都不需要，只要有宇宙，它就能前进。最后，还有个更深层次的哲学原因，电磁波里包含的能量不需要物质载体，因为能量本身就是一种不需要形式的本质。光是纯粹的动态，是相互作用的表现，它不依赖物质，它不是被某种东西传递的负担，它就是存在。这也是物理学里最惊人的奥秘之一。咱们周围的一切都充满了相互作用，但不一定非得是物质的。说到底，核心观点就是波不需要介质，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电场和磁场自给自足的舞蹈过程。这个过程在没有空间中介的情况下也能自我维持。就算在咱们平常理解的绝对真空中，其实也充满了能量、量子波动和场，这些让波能够存在和传播，像光、无线电、微波、红外线和伽马射线，所有这些都是同一基本现实的不同表现，它们不依赖物质。咱们也看到了，放弃介质这个概念，物理学不但没变得无趣，反而揭示出了新的美。真空成了活跃的场所，成了震动的媒介，而波本身成了自由和独立的象征。从哲学角度讲，这挺值得咱们深思。说不定咱们周围到处都充满了看不见的能量，它自己就能存在，不需要支撑，从混沌中创造秩序，从虚无中创造美。说到底，光的传播历史就是人类好奇心的历史，也是敢于突破传统思维，承认宇宙伟大的历史。宇宙除了自身，别无所求。电磁波可不只是物理学，它提醒着咱们，世界上最重要的东西可能独立于环境、规则和限制存在，它们充满宇宙，赋予咱们能量、知识和美。